小孩将一口大地龙推进海里，被下面的父亲一把接过，直接把它塞进了一个礁石缝，还撬来了一堆礁石盖在上面。经过一番精装修，一下就让它从毛坯房变成大别墅。而对于鱼儿来说，这将是一口豪华的大棺材。这就是菲律宾有名的捕鱼大杀技，别看方法很简陋，效果却往往出人意料。而接下来就是整个环节的重中之重，一个陷阱的好坏可全看鱼儿。只见老哥迅速游上去，从筐里抓了几条大个儿的死鱼，把它们均匀地摆在鱼笼里面。虽然不起眼，可这些香喷喷的臭鱼将会为他带来丰厚的收获。我们拭目以待。检查完布置无误后，第二天可以回到海下收束鱼笼了。有别于往日的轻装上阵，这回老哥还特意准备了一副脚蹼帮助潜水。多年的捕鱼经验告诉他，这回必定是个持久战。只见他慢慢下潜，把桅杆上的绳子绑在了一块大礁石上，以此来标记位置，然后才开始寻找鱼笼。而看到笼内的场景后，老哥简直快要忍不住笑出声了。光是乍一看就至少有十几条鱼，不炸的时候得啥样啊？这样的好消息必须赶紧告诉给儿子，把儿子的瞌睡都给吓醒了，这才重新潜下去收束笼子。老哥迫不及待地扒开笼子，让镜头先一睹为快。好家伙，快看看这都是些什么，居然都是几百一斤的大墨鱼，此时正在笼子里不停吸动。为了防止它们死了，老哥赶紧将大棺材周围的礁石扒开，拽着笼子就往上游。也幸亏有脚蹼帮他提供动力，不然带着这几十斤的大笼子上去，真是要出师未捷身先死了。而这时儿子也早在船上等着接应了，两个人一个在底下拖，一个在上面拽，总算是把笼子好好的送了上来。儿子早就等不及了，迫不及待地扒开笼子，一把薅出条巨大的墨鱼来。为了防止它喷墨汁，嘚瑟了两下就赶紧扔进水仓了。就这样，一条条大墨鱼被他接二连三地掏了出来，小的有三四斤，大的足有七八斤，很快就把水仓装了个满满当当。我的天哪，这下可是真的发财了。父子俩快马加鞭地来到村口的海鲜市场，经过了老板的估算，一共为他们带来了1650比索的收入，能值多少钱人民币，我们评论区见。还有这回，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很难想象一条十好几斤的大石斑就这么被一个小屁孩钓了上来。你瞧这大嘴，简直能把小孩的头给吞进去，而他却丝毫不怕，直接就把大石斑扔进了水仓。而这一钓也将为他带来几千块的收入。这就是菲律宾小渔民的实力，哪怕先天带有残疾，他的身手也一点都不比几十年的老渔民差。鱼线在他手里运用自如，放完之后他也不放松，捏紧鱼线静静感受水底的情况，任何一点轻微的动静都逃不过他的眼睛。你看，很快他就感受到了一阵不同寻常的拉力，直接就抻直手臂拉了起来。虽说驾驶有点着急忙慌，总体还是顺利的。一会儿的功夫，就有一条火红的大鱼浮出水面，还没等高兴，紧接着又是一条白色的鱼儿尾随其后。好家伙，居然还是个双飞，而且两条鱼的品质都非常不错，尤其是那条红色的鱼，赫然是一条一斤多的冬青斑，这可是在国内一斤就能卖上500块的好货，光是这一钓就已经能帮他填平出海的成本了。而这还只是个开始。说着，小孩继续往海里撇下鱼钩，你看他的诱饵都只是一点碎鱼肉，就能钓上这么大的鱼，果然是资源决定一切啊。这一钩中鱼的速度很快，鱼饵还没沉底，男孩就迫不及待地往回拉，这一次又会给他带来什么样的收获呢？3分钟后，水面又缓缓浮上一红一白两个影子。好家伙，这到底是踩了什么狗屎运，居然又同时中了两条大鱼，而且小孩的表情还很淡定，一看就是对这样的鱼情见怪不怪了。说着就赶紧把他们放进水仓，这要是一不小心死了可就不值当了。就这样，下一个钓组也很快被他放了下去。这回会不会延续前两次的好运呢？答案是不仅会，而且运气还更好了。你看他这次也是一把就钓上来两条鱼，而且两条全都是冬青斑，饶是一向淡定的小鱼王都忍不住喜上眉梢。现在为止的鱼货已经足够他一个月的生活费了。然而他当然不会就此停手，这么好的鱼情不多钓两条简直是傻子。不过这一钓却久久不上钩，正当小孩快要等入定了的时候，终于有一条大鱼咬上了鱼钩，他见状赶紧提线刺鱼，可是这回的战况却没有刚才那么轻松了，每一下都拉得无比艰难，让他不得不扎住马步稳定重心。大鱼越难拉他就越不能放弃，不然就是偷鸡不成蚀把米。经过10分钟的不懈努力，终于从海里浮出了一条身披豹纹的家伙，小孩想把他提上来却根本拽不动，无奈下只能扣住他的腮板，一个腰马合一才拉上来。你看这条鱼多大呀，感觉体积都快跟小孩有一拼了。虽然石斑单价没有冬青斑贵，但这么大一条也足够给他带来大几千的收入了。猜猜这一船鱼货最后卖了多少钱，欢迎在评论区讨论。关注我，每天带你发现一片新大陆。